本期爆笑体育为您带来特别企划 NBA 特辑第二集， NBA 球员之间到底是什么关系？是亲密无间的朋友，还是互相伤害的演员？你的队友是极品吗？一切精彩尽在本期爆笑体育 NBA 特辑第二部。爆笑体育让你笑不停。对不起啊，刚才这个导播通知晚了，没想到已经开机了。欢迎您收看大型综合服务类主持人脸比较大的节目爆笑体育。说了我们每一期爆笑体育之间都会加很长的前缀。今天跟您聊一聊自拍啊，不，自恋。有人说自拍啊就是自恋的表现，其实我也同意，但是自恋啊没有什么不好的嘛。就比如说我每天早上照照镜子看看自己，也想给自己磕个头，太崇拜自己了。有时候对自我的崇拜是一种自信的表现。在体育世界里也有很多体育明星很自恋嘛，对自己很崇拜。比如说谁呀、克里斯蒂亚诺·罗纳尔多。我们都知道在 C 罗家里有一张大照片，照片上不是他的女朋友伊莲娜，而是他自己，而且是半裸上身亮肌肉。有的网友就说了，说这 C 罗太自恋了，家里都摆自己照片。当然了，也有很多网友表示说，凡是说 C 罗自恋的都是羡慕嫉妒恨。其实我也认为人家有肌肉可亮，这有什么，而且是在自家摆自己照片，这有什么不可以的呢？都可以嘛。如果你有肌肉，你也可以在家里摆亮肌肉的照片。你像我就在家摆了一个亮肌肉的照片，我那上面就我的肌肉，我做的就挂了一张照片，上面一盘宫保鸡丁，那我做的鸡肉嘛，特别好吃，所以也是一种自恋的表现。除了 C 罗之外啊，还有巴洛特利。巴洛特利是干嘛呀？巴洛特利除了摆照片之外，还放了一个自己的雕塑在家里，雕的就是巴神自己，一个泥塑版的泡泡龙。因为巴神长得不是很像泡泡龙嘛，所以巴神这个雕塑啊很有特色。我们组的三儿听说了之后，也在自个儿家里弄了个雕塑。那天一大姐去她家玩，一看到三儿雕塑，因为我们都熟三儿，一看这雕塑啊，这是三儿。大姐没见过呀，一看，哎妈，大兄弟，你家卖猴的？三儿说，大姐你咋这么说呢？这不猴雕吗？自打那天之后啊，三儿把那雕塑给砸了，再也不敢在家里出现雕塑了。说到娱乐圈，说到体育圈的自恋，谁最自恋啊？当然是大鲨鱼，奥尼尔。谁说我奥尼尔最自恋了？人家本来就很帅。你们干嘛都让开？好吧，觉得我帅的都让开。怎么样，都让开了？要说 NBA 最自恋的人，当属霍华德。霍华德先生一直认为他吃饼干的方式是最帅的，难怪魔兽霍华德被认为是 NBA 的表情帝。原来他丰富的表情就是通过自恋的吃饼干练出来的。下面请看 NBA 难度最高的一次远程投篮不进。大兄弟咋做到的？再来一次呗。要想练就高超的投篮技巧，需要不断的练习。首先弹跳力很关键呐、如果你跳得不够高，就会出现这样的后果。当然也不能跳得太高了，球的抛物线决定了一切。最重要的一点，不要太过自信，即使篮下只有你一个人，也不要为了耍酷丢掉宝贵机会啊。不过小皇帝詹姆斯是个例外，因为他最近正在为某黄油品牌代言，以后就不是小皇帝詹姆斯了，是小黄油詹姆斯。詹姆斯，刚才那广告不错啊，继续努力。